我想请问一下，你需要帮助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那你怎么在这里啊？真的很正常啊，我享受这种自由啊。那你流浪，这样流浪流几年了？一年多吧。找份工作啊，不应该这样子啊。工作我也找很简单、很轻松的。我以前什么公司高管这些我都干过。那你靠什么为生呢？这几年？很简单，我有时候我就捡瓶子也可以啊。我这人生就是看看风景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我想通过流浪的方式多看一下风景吧。你在干什么？你？没事，我就记录一下。啊啊！我想请问一下，你需要帮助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那你贵姓啊？啊，姓宋。方便说名字吗？就说是宋吧。你是哪里人？身份证是重庆的。我感觉你今年应该也有40岁了吧？啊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我感觉你说话很标准，你是不是大学生啊？那大学都过去的事儿。没事，你说说吧。你是哪个大学的？重庆工商大学。哦，重庆工商大学啊？那你怎么在这里啊？真的很正常啊，我享受这种自由啊。哦，你就是晚上也睡这里？不定，反正就到处睡咯。我没什么难处，没什么难处。就是，那你流浪，这样流浪流几年了？一年多吧。找份工作啊，不应该这样子啊。工作我也找很简单、很轻松的。我以前什么公司高管这些我都干过，财经记者我都做过，而且在中国很出名的一些财经媒体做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中国现在富豪榜上前100位，我至少采访过20位。啊，刘永好啊，不应该出来这样子啊，兄弟。那你靠什么为生呢？这几年？很简单，我有时候我这捡瓶子也可以啊。你这么高文化，没必要捡瓶子啊，兄弟。你看你怎么去理解捡瓶子这个行为啊？哎，捡瓶子是用你的手把这个世界给变清洁了，而且让一个废物重新得到利用，这是一个很高尚的行为，有什么关系呢？大学专业是学的新闻这一块？哎，学的经济。哦，学的经济，财经啊。哦，对对对对，我学的经济嘛，但是我文笔很好。我在大学的时候，当初就在至少中国的几十个媒体发表过好几百篇作品，那时候还是一个所谓的少年作家呢。我怎么有点不相信呢？是真的假的？你看啊，这我大学毕业证。我靠，我真的是第一次听说。哦，我觉得你采访过那么多人，真的是很厉害。对于人脉这个东西，你应该这么看。你认识谁并不重要，别人认识你才是重要，知道吧？你认识马云，我跟马云还吃个饭呢，那并不重要。我操，有点就玄乎的感觉。我给你看吧，我跟马云吃饭的照片都有。嗯，在当年我跟马云吃饭。哦，哪个是你啊？这个是马云嘛？啊，这个隐藏在这中间，这个是我。那你是什么想法？为什么出来流浪呢？还遇到难处来怎么样啊？没什么难处，我是觉得人生嘛，就是人生，我跟我理解的人生不一样。我觉得人生就是看看风景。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我想通过流浪的方式多看一下风景吧。那你流浪也不是回事啊，兄弟，你这么高的文凭，你没必要啊。那你觉得这么高的文凭就一定要干什么吗？有时候虚度才是人生最高的境界，知道吧？我听你这聊天，这包括思想各方面，你都很正常啊，没必要这样子啊。我肯定是正常人了，我可能，也许我可能比正常人还正常。但是可能正常人看我呢又觉得不正常，而且流浪你也可以流浪得很干净啊，公园可以睡觉，那公厕可以洗澡，你会每天，我一天洗3-4澡呢，我觉得没有必要把自己弄得那么胡子邋遢啊，不干净啊，这个没必要。你应该在很多公司都上过班吧，能方便说一下吗？我说句得罪人的话，在我这个年龄，我当然不是有钱，我现在也没什么地位，至少在20多个行业工作过吧，传媒、金融、房地产、旅游、餐饮、教育，都工作过。那为什么都没干时间长呢？其实我觉得每一样事情做久了之后，它就会变成一个定式啊。你不知道你看过那个《肖申克的监狱》没有？就是这个电影，就是说你做久了之后就会被体制化。我不喜欢做一件事情被体制化，这是一个方面。二个方面。我一直都想经历，在我之前的人生里面，我都想经历不同的故事。我想，我不是以赚钱为目的，而是我想去经历很多很多故事。我觉得一个故事经历久了，我就觉得哎够了，我去经历下一个故事，这样子。兄弟，你可以用英语介绍一下自己吗？比如说你是在哪里工作过，用英语介绍一下吗 ？My name is Song Xianbo, come from Hunan, 2004 years, working.Chongqing Times, as a... 你这太厉害了！年轻的时候我爱写诗，
2004年我写的一首诗，应该是预选了中国2014中国年度散文诗吧，是叫《一个人在黑夜里行走》。如果有人能找到那个选本的话，那上面一定会有宋小沫的名字。你对历史了解吗？历史啊，历史别跟我谈，都谈几天几夜了。这东西从元谋人，从人的诞生谈到北京人，鲁西伏羲，完了再下山与西周，东周和南半。广州天已经转冷了，我觉得你要在外面流浪也不是回事儿啊。哎呀，我那个旅行箱里还有被子，我跟他们不一样，有被子。